家人版的，没有错，朋友就是你选择的家人。欸，那你们能够接受在自己的爱情当中最大的年龄差是几岁吗？最大哦，五十啊，没有，差五岁，这是小镇与莉莉吗？如果是年纪比我大的话，五到六，小的话可能两到三岁，我觉得对我来说是 max。然后就不能接受小八岁的？我觉得小太多的话，会不会还是会有点隔阂？会吧，嗯。但是就算小很多，但他还是会长大啊。我会变老啊。对啊。哎，欸，那你们现实生活中，你们真的会觉得在沟通上面有隔阂吗？我们有没有隔阂啊？哎，欸，吴念轩，我觉得有时候我们是有点隔阂的，欸。不会啊，不会。不会吗？有时候我会觉得你很厉害，很想叫你安静。他会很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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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energy， 然后就会一直啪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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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啪。然后那是因为那是他想要让你开心，让给你能量的方式。但是有时候我就会想要安静一下下的时候，我就跟他说安静，然后就想要静音他，然后他就会很走心，然后他就有点受伤。有时候哭戏的时候，他就这样对我，就会让我。最好是嘞，所以宇文是别有用心的在帮助你入戏，对不对？真的很棒。知道王轩宇最容易走心，最走心的就是我，最有偶包的就是李敏，对，然后最不常出现的就是马克，最吵的就是你，哎呀，就是你。所以你们都大家都各自有分配一个，就是在剧组里面的担当，就对了。两个年纪，两个姐姐比较正常。哎，欸，不过你们两个姐姐的感情戏其实也蛮精彩的。我说像乔安娜这个角色啊，就是那个维婷，她有好几次要袭胸你。有想过如果那个袭胸的角色是念轩，念轩不知道敢不敢演？不敢啊，那绝对不敢啊！哦，恋爱是科学对我来说其实是一个蛮突破的一个尝试。我们两个是三十几岁的闺蜜哦，我跟维婷，我们两个都觉得讲话的方式跟用词、话题应该都是要更大胆。到我现在这个年纪，跟我的好姐妹们，哎，我们的话题是非常的，你知道，辛辣的耶。没错，没错，就是。这个百无禁忌的，对不对？凑在一起可能就在聊哪个男生好用啊之类的。真的假的？所以有一场戏是维婷问我说：“弟弟好不好用？怎么样好用吗？”可能在讲彼此的男友到底有没有什么缺点，尤其在床上，你觉得很惊讶。宇文，你讲过你跟姐妹之间聊天最大的尺度到哪里？好不好用这个只是。很基本的会问的，好可怕哦！原来后面女生后面都好多军师了，什么星座啊？什么星座啊？你金星在哪里？你的火星在哪里啊？这些都会影响。不是男生好像不会聊这些吧？真的吗？那你跟像我跟平常都在聊什么？时间聚在一起很难得，但聚在一起的时候比较多会讨论，比如看什么戏的表演，再来就是摄影吧。然后我都会去，之前都会去请教他。吴念轩，我觉得你偶包太重了，我不相信。那我跟社文，我们不会讨论这个。左左都会聊什么？你告诉我。好，左左，我跟你讲，左左是好朋友。他是最多干话，然后还有讲这方面的事情，就是他是最敢讲，所以我比较多都是被他带着，然后一起慢慢这样聊起来。那讲的不外乎就是现在跟哪个女生聊天，然后。他又认识哪个女生，而且看他偶包好重哦。在现实生活中，如果真的有一个轩宇的存在，允文觉得哪一招会让你立刻宣告晕船的？对我来说，对莫允文来说，我觉得我最珍惜的应该会是在我需要对方的时候，他可以给我 他的陪伴，知道我需要他，而他。就在我最需要的时候出现，然后安静的陪伴，安静的陪伴吧。对我来说，它是最重要的。很强调安静，安静。我现在人在这个当下，我在这个当下陪伴着你的这个当下。嗯，你们不了解，我理解，我懂这种感觉。对啊，就是有时候没有想要听到什么或者什么，就只是想要一个这样的存在在你旁边，你可能就久了就会。自己去找他讲点话，就是他也是一种治愈的过程，就像宠物的陪伴或植物的陪伴，就看到他们心情会好舒服。那个这样子听起来好像允文不难追耶，他很好追，对，是不是？就只要有一个，我说他好追是因为之前有个访谈的时候，他的经纪人出卖他，说他很好追。我的经纪人出卖我，我在旁边说莫允文很好追，真的，那是因为。
为安安是我经纪人，是因为安安够了解我，然后他够知道我的点在哪里，然后所以他才可以说我很好追，因为他知道我的点。我好追吗？我也不知道，但是我不觉得我是很难追的人啊。但是平时一般很多男生追女生的那种，对，好像都不太 work。什么早安晚安啊的那种，什么你在干嘛啊，什么接送啊，请吃饭啊，送礼物啊，那些对我来说全部就是无效。那你可以分享一下有什么有效的方法？先从朋友做起这件事情对我来说很重要，不是刻意的 OK 我现在就是要追你哟。当我开始觉得刻意的时候，我的防备心就会起来。我觉得这样比较不刻意，然后你是真正认识我的这个人，认识我的个性，认识我的灵魂，认识我内心更重要。哎，那如果允文来看念轩，你觉得念轩会是个好追的男生吗？念轩哦，应该都蛮好追的，如果花点力气，应该就可以追到弟弟。Hello， 弟弟可以了。Hello. 这姐姐还没有出招而已。那姐姐会出什么招让弟弟感动？念轩这个弟弟就是，他就想要关爱啊，他就想要 attention 啊，你就是给他关爱，给他 attention， 秀秀他，他最喜欢被秀秀了。念轩是个撒娇的男生吗？我觉得是，他喜欢被爱的感觉。你看要断线，又讲错话了。讲错话，网络大神会自动 mute 掉。真的讲错话就会这样。哎、欸，这样子嘞。哎、欸，这样子好了，这样子好了。哎、欸，我。哎、欸。哎、欸，现在大家都在演。你刚刚我。现在呢？现在好了，现在好了。刚刚。OK。我。你觉得很烦吗？你不觉得很烦吗？这是那个弟弟呀、啊。对啊。然后任何人给他关爱，我觉得他都是他喜欢关爱。谁不喜欢？但我也不是说非得要很多很 much 什么，就是有当然好啊。给你一个反驳机会，你到底好不好追？我没有被追过。真的吗？你没有被追过，所以都是你追人家多。很容易感动，所以应该也是蛮好追的吧。但你就像老莫说，就是要可以有话题聊，然后相处就好。我觉得。外表啊，或其他的东西就不这么重要了。而且追女生的 pebble 就是要先把自己充实好吧？那你的成功率高吗？50-50 吧。印象最深刻、最心碎的被拒绝了？没有心碎，那就小时候就好吧，没有就没有这样。会走心，我告诉你。老莫，你知道的太多。他要把我灭口了，他要套他的枪来灭口。那媒体喜欢传你们两个绯闻，但是。这些你们会觉得尴尬吗？还是其实大家都是觉得一笑置之？不啊，这可以公开啊，尴尬欸、可以公开啊，要公开放闪。我觉得不会尴尬、啊，因为我觉得好，老莫公开了，我们都知道蛮好笑的，公开了。而且我每次跟我朋友聊起，就是我们上次被拍到的那一次，我们就真的是就是宣传，那天宣传一整天好累哦。然后我就说，哎、欸，第二年我脚好酸哦。他就说，哎、欸，好，我脚超酸的。然后我就跟我们另外一个朋友就说，哎、欸，你去按摩。就当下被那个狗仔拍的时候，就我朋友也拍到我朋友，然后狗仔把他写成是工作人员，他超玻璃心说，为什么我长得很像工作人员吗？我那天穿得那么可爱，为什么他们说我是工作人员？我那天真的就是去按摩。对啊，哎、欸，那念轩有吸引你玩的地方吗？比较强哦。黄建轩最吸引人的地方就是他的暖吧，他真的就是一个大暖男孩。黄建轩是真心的暖，我觉得这是他最最最大的一个吸引力。那个念轩呢？你觉得允文姐姐有真的吸引你，老莫有吸引你的地方？工作还有很多事情，就是他在乎性都会很专心、很认真，然后也很懂得生活，而且也很勇敢，会很直接表达一些的情绪。也会感受，我知道我需要什么，或是甚至别人，所以也会适时的给予，也会接受别人的东西。我就觉得，就是都挺好的。为什么尴尬？哎，真的，念轩害羞了耶。好，我跟你讲，你不要跟哥哥抢啦。所以你看他现在就是他刚刚那样子，你知道，藕包加害羞，那就是念轩。所以我觉得，你知道，你要保持住你现在这种。pure 的感觉，纯真的念轩，对啊，
好，那我们最后一个那个小游戏哦，就是支援前线，是吧？